大家好，最近有很多粉丝朋友留言，家里的空调开12个小时能耗多少电？今天呢，我给大家粗略的来算一下。我们就按 1.5P 的空调来说，连续开12个小时，它能耗多少电？有的人说它能耗10度电，有的人说耗5到6度，有的人说耗3度电。那到底能耗多少度？其实跟我们开空调的温度有关。有的人呢，把这个温度设置到最低温度16度，那有的人把这个温度设置到26度，或者说28度。那我们空调连续开12个小时，怎么样最省电？现在一起来看一下。1.5P 的空调呢，它耗电量跟什么有关系？其实最直接的原因就是我们的空调外机的压缩机有关。如果压缩机长时间的工作，那它的耗电量呢就越高。而且呢，空调、冰箱这些都分能耗比，那有3个能耗比：一级能耗比 3.2， 二级能耗比 3.4， 三级能耗比 3.6。1.5P 的空调，它的制冷量为3500瓦，除以 3.2 一级能耗等于1094瓦。那 1.5P 的它的算出来是1094瓦，然后乘以12小时等于13128瓦，它约等于13度电。这13度电呢，我们算的是最大值。当然了，现在很多空调都是变频空调，空调分为变频空调、定频空调。变频空调它是最省电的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它是高频率运行，那运行它就转为低频率，到达温度之后转为低频率了。然后温度到达之后呢，它的压缩机停止运行了，而室内的空调风扇还会持续运行。所以我们算出来的这是它的最大值。1.5P 的空调连续运行12小时，它能耗13度电。但是呢，晚上的时候因为温差比较大，它不可能运行12个小时。一般呢，前半夜呢，它运行3个小时，那后半夜呢，它能运行2个小时，总共它能运行5个小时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晚上的时候呢，7、8点开到12点，或者说我们9点钟开到1点钟。那早上的时候呢，从凌晨5点开始运行到早上，也就5个小时。其实空调连续开12个小时，它的压缩机呢不工作，因为室外的温度呢比较低，一般都是25度到28度，所以室外的温度和我们设定的温度呢就差不多，空调不会运行，室内的风扇会运行。压缩机不工作，也就意味着省电。所以运行5个小时，那 1.5P 空调它能耗电3到5度电。大家看，这是一个大概值。所以我们家里运行 1.5P 的空调，心里面就有数了。连续运行12个小时，这是它的耗电量3到5度，仅供大家参考。大家对于这个还有没有什么不同的看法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来交流学习。